随着气温逐渐的升高，炎炎夏日里，凉爽的水边成为了大多数人选择放松的地点。看似平静的水面，往往也是落水、溺水事件的多发地带。当发生落水时，我们该如何进行自救，为自己争取充足的救援时间？6月18日，记者采访了贵阳市消防救援支队清正大队百花路中队中队长杨玉苏。当你发生落水的时候，一定要保持相对的镇静，手和脚不要乱蹬或拼命的挣扎。如果你拼命的乱蹬或者挣扎的话，会使你的人体在水中的平衡被遭受到破坏，有可能被水草缠绕，而且你拼命的乱蹬会严重的影响你的体力，这样的话会使你的下沉速度会加快。然后我们除了呼救以外的话，一定要落水的第一时间一定要屏住呼吸，然后用你的双脚把你的鞋子给蹬掉，然后使全身放松。当你感觉到开始上浮的时候，你的头一定要后仰，把你的鼻部露出水面，然后呼吸的时候一定要尽可能的用嘴巴来吸气，鼻子来呼气，防止呛水。然后吸气的时候一定要吸气要深，呼气要浅。当你浮出水面的时候，一定也不要惊慌失措，一定要用你的眼睛或者余光是迅速的扫描四周，看看有没有可以抓取的漂浮物或者树枝等。当你看到救助人员游向你的时候，千万不要惊慌失措，不要去拉拽抱救援人员的手脚腰这样子。此外，网络上越来越多的溺水救援事件出现，让网友在为勇于施救的救援者点赞时，也提出了对急救知识掌握的重要性。溺水者被打捞上岸后，我们该如何施救？在贵州省人民医院急诊科主任医师黄孝模看来，不能因为控水就耽误心肺复苏的实施。如果你发现溺水者呼吸心跳停止，要给予一个平卧位，开放一个气道，给予一个人工通气，给予2到5次的人工通气，不要因为去给他一个控水，就是排水的意思，然后而耽误这个心肺复苏的一个实施。给予一个人工通气以后，就给予一个心脏按压。溺水者的话，按照专业的说法，就不强调就是30分钟就放弃。那么至少这个目击者他要抢救30分钟以上。就黄孝模所介绍的急救方式，贵州省人民医院相关专业人士进行了实际演示。成人溺水急救，将溺水者救上岸后，确定周围环境安全，立即清理口鼻内泥沙水草，观察胸廓有无起伏，若没有呼吸或仅有濒死呼吸，尽快给予人工通气2次。人工通气前，首先判断颈部无损伤，用仰头抬壳法开放气道，救护者一手小鱼际置于病人前额，用力向后压，使其头部后仰，另一手食指中指置于溺水者下颌骨下方，将髁部向上抬起，捏住鼻子，给予2次人工呼吸。人工呼吸后，立即给予胸外心脏按压，确保病人处于较硬的地面。按压位置：胸骨下段1/3，两乳头连线的中点，两手重叠交叉，以掌根置于按压点，双上臂垂直，腰部用力。按压深度，成人5至6厘米，儿童至少为胸部前后径的1/3。按压频率100至120次每分，按压30次，27、28、29、30。再次给予人工呼吸2次。进行上述动作5个循环后，判断患者若仍无大动脉搏动和呼吸，持续胸外心脏按压，直至急救车的到达。